早上好，各位亲爱的姊妹弟兄平安。现在呢，有一个练习可以帮助大家更好的体会你的气息还有肌肉的这个配合，然后有好的位置在哪，而且还能解决上一节课有一个姊妹提出的不敢唱的这个问题。这个呢是后哈练习，做15下，然后呢你基本上要做5组，根据个人的情况来。如果你今天感觉很高兴的话，你可以多做一些，如果感觉比较累，你可以少做一点啊，因为你感觉一开始不太适应啊，感觉会有头晕啊，或者是反正这个根据你自己的这个感觉来。有什么要值得注意的，就是15下，你可以分前5个、中5个、后5个，然后要慢一点。最好要注意的是呢，你前5个跟最后那5个吧，5下，基本上你的节奏、气息、音量，最好要保持一个平衡，就是不要忽大忽小。呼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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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差不多做5组。接下来这个练习呢，也是一样，哈哈，就是哈练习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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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，也要差不多做5组这样吧。做了之后呢，你感觉你的累的那个点在哪？就是应该是你的肚子，好吧，肚子这个位置，还有就先这么着吧。好了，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也欢迎提出来，欢迎大家这个多交流，可以直接有什么问题直接在群组发。我是比较喜欢这样了。如果再几个人再找一个人再通过我说的话，这样的话有的时候少数的有些问题的可能不会听见，所以我感觉吧，也必须要就是每一个人都有提高，这是最好的。好了，平安。